大家好，欢迎收睇今日快讯，我是天一，健康生活小百科。每年的这个时候，又是大家到各种农场采摘新鲜水果的时候。美国环境工作组每年都会根据美国农业部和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采集的样本，发布一份农药残留最高的水果和蔬菜的清单，称为最邋遢蔬果排行榜。这份最邋遢的水果排行榜从2016年至2021年连续六年，士多啤梨在排行榜中都是排名首位。2021年评出的农药残留最高的前12名水果和蔬菜如下：一、士多啤梨；二、菠菜；三、羽衣甘蓝；四、油桃；五、苹果；六、葡萄；七、樱桃；八、桃；九、梨；十、甜椒和辣椒；十一、芹菜；十二、番茄。其中美味可口的士多啤梨是农药残留最高的水果。其实士多啤梨的农药残留最高和它的特性有关。士多啤梨直接长在土壤上，土壤中的杀虫剂和肥料很容易污染它。其次，士多啤梨没有好像橙和蕉那样有果皮可以保护它们。另外，士多啤梨害虫多，果农通常会在种植过程当中喷洒更多的农药。不过又不用担心，如果按照正确的步骤清洗，士多啤梨都可以放心地吃。那怎样清洗才能够去除农药残留呢？天一健康小贴士，首先先洗手，在准备水果之前和之后都要用碱和温水洗手至少20秒。二、用流动的水清洗表面，一边用手慢慢地转动士多啤梨，一边清洗，确保每一粒士多啤梨都能够洗干净，定亦都要清洗干净。三、将士多啤梨放入淡的盐水或者洗米水中浸泡几分钟，因为洗米水呈现弱碱性，可以促进呈酸性的农药降解。如果没有洗米水，小苏打亦都有类似的效果。而淡盐水就可以杀死士多啤梨表面中的有害微生物，但要注意的是，不要将士多啤梨的定摘除，否则在浸泡的时候，残留的农药就会由水进入士多啤梨，造成更严重的污染。亦都唔好用其他嘅洗洁精清洗，因为洗洁精系好难洗干净，容易残留喺果实中。最后再用流动嘅水洗干净表面就 OK 啦。听日系加拿大嘅国庆假期，天一提前祝大家节日快乐。另外，如果大家到农场摘水果嘅话，记得要清洗干净先食啊，特别系士多啤梨。唔知道大家有冇更多蔬果清洗嘅生活小技巧呢？欢迎留言讨论，分享俾更多嘅人。更多更详尽的新闻信息，请留意今晚6点更新的今日快讯。再会。